美伊談判信號不一，美元咧就創1年多新高，打咗金價，黃金暴跌超100美元，失守4100關口，油價連跌4個月低點。各位朋友，我係 Minnie， 歡迎嚟到極致快訊，嚟睇睇琴晚到今朝關鍵動態。先睇國際要聞，美伊談判釋放複雜信號，阿曼同伊朗將協調霍爾木茲海峽未來航行嘅管理。美國自從周一咧就俾咗伊朗60日嘅制裁豁免，霍爾木茲海峽郵輪運輸開始恢復。特朗普稱伊朗已經完全同意接受長期嘅核檢查，但係美國參議院周二通過法案，試圖阻止對伊朗採取軍事行動，黎巴嫩敵對行動趨於平息。另外，美聯儲加息預期咧持續升溫，交易員加大咗對美聯儲到12月實施第2次嘅加息壓注。諮商所 FedWatch 工具顯示，交易員咧預計12月加息嘅概率咧已經升至86%，遠高於上週美聯儲會議前嘅61%。美元指數咧就受避險情緒提振，連續第2個交易日走高，最終收漲0.38%，報101蚊3毫7，再創1年嘅新高。基準嘅10年期美債收益率咧就收報4.502%。油價方面，周二國際原油延續跌勢 ，WTI 原油咧震盪走低，最低觸及73蚊1毫2美元一桶，最終收跌1.38%，報73蚊6毫6美元一桶。布倫特原油咧就刷新3月2號以嚟盤中低點，最終收跌1.38%，報76蚊6毫2美元一桶。霍爾木茲海峽郵輪運輸咧就開始恢復，疊加黎巴嫩敵對行動咧就趨於平息，供應端擔憂持續緩解，油價承壓下行。貴金屬方面，現貨黃金盤中一度逼近4090美元嘅關口，較高點跌超100美元，最終收跌1.97%，報4109蚊2毫8美元一盎司。現貨白銀咧就跌至3個月嘅新低，最終收跌5.48%，報61蚊5毫3美元一盎司。美元指數升至1年幾嘅高位，疊加市場對美聯儲加息預期咧就持續升溫，高利率環境令到無息資產承壓。分析師就指出，目前貴金屬市場咧更加係關注美聯儲嘅政策，而並非係中東嘅局勢。總結一下，美伊談判咧就信號不一，霍爾木茲海峽運輸開始恢復，加息預期持續升溫，美元創1年幾新高，黃金暴跌超100美元，失守4100關口。各位朋友，黃金暴跌超100美元，失守4100關口，係繼續探底啊，定係超跌反彈？歡迎嚟到評論區留言，記得點讚同關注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